同名真人剧服装由 PM 三七韩都衣舍赞助提供，饮品由王老吉黑凉茶、答案之酒、阴小茶赞助提供。怕上火，喝王老吉。啊、哇，好香啊！米粒，你想吃吗？ 可我怕吃了上火哎。乖，别怕，我有秘密武器。哇，这个不是最近超火的王老吉黑凉茶吗？<laughs> 老板，给我来十串羊肉串，加辣的。<laughs> 那就爱上你真人剧饮品赞助合作之特别番外篇，真人剧二零一九年十月黄金周上线。 敬请期待。哎，你的手机还能用吗？应该是摔坏了。啊！你怎么流血了、哦？没事的，一点小伤而已。刚刚摔下来的时候，你啊！你啊笨蛋，别担心。 我啊，很快就会好的。怎么还不来啊？感觉快要下雨了的样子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Sorry。这么晚，怎么都关机了？不会出什么意外吧？这家伙，这样的情况下也可以睡得这么香吗？ 还真是个笨蛋呢、啊。有没有什么发现？暂时没有。一定，一定要没事啊！你怎么了？还好吗？ 得把刚才湿了的衣服换掉才行。你。还好没有太湿，还是很冷吗？这下要怎么办才好啊？难道只有这样了？ 请定不要有事，千万不要有事。找到了，西边悬崖，收到，所有人准备出发，快点，快点。呃，病人算是稳定下来了，就是伤口感染的比较严重啊。 等烧退了，应该就没有大碍了。不过还是需要观察。啊，谢谢医生。嗯、阿姨，都怪我，才让白夜这样的。米粒、啊、不哭哦、嗯。医生刚刚说，白夜没事的。可是。 保护可爱的米粒是百叶作为男生的天职哦，<laughs> 不要这么自责了。嗯嗯嗯、好了，米粒，不要想太多了，我去接个电话，你和贾伦先去看看百叶吧。嗯，好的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你不用管。 我这还有些事情，臭小子就麻烦你们照顾了。好的，阿姨慢走。对了，昨天你去哪里了呀？呃，对不起，其实昨天我先上山了。所我爱上你，有就从这一刻起，注定。